有时候，我会相信一切有尽头，相聚离开都有时候，没有什么会永垂不朽。胖叔，你有看到新闻吗？最近美国加息11次后，又有第5家银行三洲银行倒闭了。What？ 真的呀，看了新闻有说，从刚开始的硅谷银行、千民银行、天啊，第一胖叔共和银，行，这太可怕了！现在美国的银行业因为被通膨导致的 FDIC 升息，接管了。没想到让这么多银行都倒闭，不知道巴菲特爷爷有没有发表什么看法呢1977年时，美国通货膨胀最严重的70年代，巴菲特爷爷曾在《财富》杂志上撰文，详细阐述了通货膨胀对股票市场的影响。尽管一般经济学家观点认为股票是通胀的一种对冲，但巴菲特认为，就经济特性而言，股票其实非常类似于债券，因此，在通货膨胀环境中，股票的表现如同债券一样糟糕。如今读来，仍然非常有启发。胖叔整理出1977年当时巴菲特爷爷的讲话内容。在通胀中，债券投资者将遭受重大损失，而股票投资者也好不到哪里去。2. 股票的分析思路和债券类似。3. 在低通胀环境下，股票的净资产收益率相比债券收益率有更好的吸引力。投资者在低通胀环境下获得了3种好处。哪3种好处呢？胖叔可以讲一下细节吗？没问题呀。首先，公司的股东权益报酬率远大于基准利率。其次，归属于投资者的未分配利润继续留在公司内部，这部分能够获得与股东权益报酬率相当的回报。最后，在利率不断走低的过程中，股票的估值得以提高。4. 投资者要求的权益回报率比债券回报要高，但实际上，综合考虑5种提升股票股东权益报酬率的方法，巴菲特发现股票的股东权益报酬率并没有在通胀环境中得到提高。5. 在相同的股东权益报酬率下，低杠杆水平公司的盈利质量要远好于高杠杆水平公司。6. 绝大多数公司并没有在通胀下转移成本、扩大或维持利润率的能力。7. 在通货膨胀下，低估值是对价值投资者的一种保护。8. 和平时期的通胀更多是政治问题而非经济问题，没有人能够准确预测通胀，但巴菲特的确认为，未来几年的通胀率会维持在高位。9. 通货膨胀是一种隐形的税收，即使是股票投资者，在高通胀下，实际购买力是下降的。10. 个人应对高通胀最好的办法，投资自己的能力，提升自己的议价能力。11. 劫富济贫，无法给贫困人群提供哪怕是暂时性的帮助，正确的做法是引导资本投入现代生产力，提高经济生产力。12. 高通胀提高了企业资本支出的代价，从而抑制了企业回馈股东的能力。13. 在高通胀下，政府往往会对资本施加干预，以刺激资本流向工业部门。胖叔，经过了46年，再回头去阅读巴菲特爷爷教大家的论点，在目前2022到2023年高通货膨胀的环境下，依然很实用。Kate， 不管我们接受与否，通货膨胀及美国 FED 维持高利息环境，是当下投资需要清醒认知的客观大环境。胖叔随便讲，大家随便听。想要学习更多巴菲特思考，不要忘记点赞及小铃铛订阅。